的话抓得到哈，这个是日本统新合的幕僚监所那个发布的那个，对，他们发布的一个正式的哈，一个新闻稿哈，那上那这面个数是，字应该比较精准啊，对所以六架就蛮多它上了面哦。是数据是六架，当然可能更多哈，因为日本有时候他们发布会隐藏某个部分的数量哈，但至少是有六架。那为什么要用轰六这么大的一个机队飞到你这么近的地方？当然政治上就是警告日本，那他也是提醒日本的自卫队。我可以用轰六，我绕台一圈，我出宫古水道，我让你西南的这个防卫队可能这个疲于奔命，我同时可以让你在西部往北的部分，让你也这个忙得不得了，等于说让你觉得让日本这个不会，他希望他左支右绌，对，他没有，就是说因为日本这几年他把防卫中心整个移转到西南嘛，他的本州。像这一次，可能像筑城的空军基地等等之类，它也都是紧急起飞，等于让你其实未来我们这次看它路线，其实它还没有到绕日本一圈哦。俄罗斯过去是已经绕过很多圈了。那轰六它现在大概初步在这样走，去年1月跟8月走过2次，但是那时候只有2架跟3架，这一次总共加起来8架哦。那未来我觉得它发展趋势，它会慢慢用轰六，可能也是形成绕日的这个状况。那跟台湾一样，对台湾一样，其实都是警告的意味。好，所以要警告日本，不要跟台湾太。